箴言和合本第27章1至27節，不要為明日自誇，因為一日要生何事，你尚且不能知道。要別人誇獎你，不可用口自誇，等外人稱讚你，不可用嘴自稱。石頭重，沙土沉，愚妄人的惱怒比這兩樣更重。憤怒為殘忍，怒氣為狂瀾。唯有嫉妒，誰能敵得住呢？當面的責備強如背地的愛情。朋友家的傷痕出於忠誠，仇敵連連親嘴卻是多餘。人吃飽了，厭惡瘋狂的物；人飢餓了，一切苦物都覺甘甜。人離本處漂流，好像雀鳥離窩遊飛。膏油與香料使人心喜悅，朋友誠實的勸教也是如此甘美。你的朋友和父親的朋友，你都不可離棄。你遭難的日子，不要上弟兄的家去，相近的鄰舍強如遠方的弟兄。我兒，你要作智慧人，好叫我的心歡喜，使我可以回答那飢餓的人。通達人見禍藏躲，愚蒙人前往受害。誰為生人作保，就拿誰的衣服；誰為愛女作保，誰就承當。清晨起來，大聲給朋友祝福的，就算是咒詛他。大雨之日連連滴漏，和爭吵的婦人一樣，想攔阻他的，便是攔阻風，也是右手抓油。鐵磨鐵，磨出印來。朋友傷感，原文是磨朋友的臉，也是如此。看守無花果樹的，必吃樹上的果子；敬奉主人的，必得尊榮。水中照臉，彼此相符；人與人，心也相對。陰間和滅亡永不滿足，人的眼目也是如此。鼎為煉銀，爐為煉金，人的稱讚也是煉人。你須用杵將愚妄人與打碎的麥子一同倒在臼中，他的愚妄還是離不了他。你要詳細知道你羊群的景況，留心料理你的牛群，因為財不能永有，冠冕豈能傳到萬代？乾草割去，亂草發現，山上的菜蔬也被收斂。羊羔之毛是為你作衣服，山羊是為作田地的價值，並有母山羊奶夠你吃，也夠你的家眷吃，且夠養你的婢女。